新冠疫情爆发将近一年半，英国、南非、巴西和印度先后都出现了杀伤力更强的变种病毒，而且已经在全球多个国家扩散，也是酿成近期疫情的主要流行病毒株。由于这些变种病毒的科学名称复杂，而且容易误报，因此世界卫生组织就宣布将以希腊字母来称呼它们。这除了方便民众记得，也避免民众以最先发现变种病毒的国家来给它们命名，像是印度变种病毒、巴西变种病毒、英国变种病毒等等，避免相关国家遭到病毒污名化的影响。根据世卫的最新宣布，希腊字母 Alpha 将会代表在英国发现的 B117 变种病毒， Beta 则是代表南非发现的 B1351 变种病毒。至于在巴西大流行的 P1 变种病毒，就会用希腊字母 Gamma 来代表。而源自于印度，在近期在多国扩散的 B16172 则是会称为 Delta。